哎，涵今天去找你哥。OK。刘俊泽。涵哥还说都1年没见他哥了，是吧？妈来开车，敢坐吗？敢坐，回家。妈来开出去，然后换你爸开。还是小梦开车。都是人，也不喜欢你。人多你换我。这是得实习1年，难怪人实习期是1年。哎呦，开得很溜。我感觉老闪，为啥老开始？你别左右乱打就行了，左右不停的摇摆。可以啊，现在都可以自如变道了。回头一来车我就紧张了。你走你道就行了，紧张啥？把堵了。你妈车技咋样？还行吧。还行吧。好了，人多了，换我开了。今天天气雾霾还挺严重的。大部分冬天大部分都这样子，说不定咳嗽跟这个还有关系。这条路感觉好漂亮呀。三塔路嘛，三塔路。发现今天是不是降温了？今天好冷。多少度？今天是5度，但是我感觉像0度了，特别冷。买点儿这个吧，这个爬杆。啊，那边都开始烧火取暖了。哈哈。长乐坊。上次吃胡辣汤，在这儿。有啥？马格味。这儿一条街都是美食啊。在这儿上学，对，他家就在前面住着呢，离得很近，这样也节省了很多时间。爸，为什么有好多电信上面这个按的是这种的呀？哦，顺序是这样排的。对，32楼。这个去年来没这么高呀。那还是这个位置。还是这儿，到了，瞧，哦，那就是一直是32楼。坐。买年货了。这个整个楼没有暖气，但是感觉还不太冷。因为啥？吃吧。这个你吃过没？就我跟他两个没阳？没阳？不会吧？到现在还没阳？你是没测吧？估计无症状。你测了没？反正一点啥都没有，就是正常的。测那个试剂。测试剂了没？中间有一段时间。没测，我是烧了37度8。最近早上每天早上起来有点干咳。没事，我咳了4个星期。但是也不发烧。好不了。我爸也没发慢慢咳嗽，就是腿酸，然后你看药，你看现在医药多，都说药。我就有备了这么多药。还药都有。我突然间感觉浑身无力，然后睡着。那应该就是只不过没症状。青春这人家那个多久？清晨。初二了。长高了。但是我只睡了觉之后，我睡了3天，断断续续睡了2天。我给当天跟你说，然后给感觉有点困，然后我就睡了。我回来还洗了个澡，你知道吗？那是更严重了。回来洗了个澡，然后在这坐着，坐着我拿体温计我测一下，一测37度8。然后我就晚上睡了一觉，第二天早起起来，喝了一杯热水，然后吃了2碗药，然后又睡了几个小时，然后到差不多11点，所以说喊他那水身上的水能感觉出来往出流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再起来给你测好了。那你还好。刘俊泽是没有症状，而且长高了。现在还有一点后遗症，就是咳嗽1个月，跟我一样。我是近3、4天才好了。咳嗽然后打喷嚏。没事，应该没啥大问题。这俩在一块儿就是，难怪你要找哥哥玩游戏嘛，交流呀。
些小太阳，那取暖的。这个等一下我来弄，就刚才这房子是2室1厅，1个月1700，多大平方？我这刚吃了2个橘子就开始咳嗽，我发现是吃这个冰的，还有这个辣的，很容易咳嗽，还是不要吃最近。但近几天几乎都没咳嗽。喝点热水。我就把菜给你淘一起。做米饭。我都感觉我拿了证以后我都没摸上了。你要拿到证要开呢。今天做米饭。做鱼。麻辣鱼。不是麻，我也不知道啥鱼，反正就是乱做的。哇，你这菜炒的太好了。主要是你做饭太清淡。我每次做鱼都到了这儿才知道吃米饭还有这么多好吃的菜。你还可以这样炒。因为我姐是湖北的，那边吃米饭经常就炒各种菜，做法也比较多。咱这陕西媳妇儿就擅长做面。辣椒炒肉，这是豆腐啊。豆腐干。豆腐干，然后炒青菜，还有一个鱼。黄辣丁鱼。你这个做法确实很多。我就煎豆腐干，这个豆腐还是豆干？豆腐干。哦，这样子。这个豆腐干蛮好吃的。嗯。你看，你吃那么多青菜炒出来就这么多。一共5条鱼。小曼做菜，米饭就是做的特别清淡。我不会炒菜。我也不会炒，就是乱炒。湖北人就是吃米饭做菜。回去以后做饭没人能看上。就这水平，我的天哪！过年都不让他做。这个鱼不停的要吃，是不是比妈妈做的好吃多了？算了，你就待到这儿吧。过年。红薯粉腌一下就行了。偶尔嘛，才想把车开到湖北来弄。真的。基本是多少公里？400公里。400公里。开5个小时，你开快5个小时到了。开那待2天在一块儿回来。哎，可以，不考虑哈。因为还吃了2碗。他就回去过个夜。3碗米饭，哎，太厉害了！把这一擦。来，这一只。来，牛一下。把这鱼里面还有啊。你也吃饱了没？这鱼。以后就让你妈按照这个味道做不出来。按这个标准，按这个标准，1人4菜1汤啊。人家妹子吃米饭啥，做个麻烦就。看一看。看她自己炒。4个菜，就剩1点鱼了，全部打扫得干干净净。又杀了一头羊。等着过年。养一头猪，你。又杀了一头羊，卖的是羊。过年就是吃1头猪1头羊。哪有那么夸张呀？吃完了。哦。你1个人1天吃半斤肉撑死了。只是我们那里，反正我们以前在家每年都会杀年猪。这都差不多好多年了，今年终于杀了一次。那能吃？过年7天能吃着馒头？馒头能吃？吃不了。馒头都吃不了。那吃好几个月。吃。啊。谁吃肉？然后只要吃肉就是还是他爸只能吃。一般人都确实也吃不。年轻人都没人吃肉。还有你们这里的冻肉，我们那都没人吃。咱只有陕西吃吗？冻肉。好像只有陕西的。冻肉其实都是皮。腐皮。所以人家说小时候有年味儿嘛，现在都没有年味儿。现在就是关系好了，自己在一起乐呵玩，该玩的玩好。现在确实没啥。那事儿聊的哈。那是你小时候过年，现在。他们这一茬都没有体会到我们小时候过年的那种乐趣。连个炮都不敢放。就是不让放。外面下雪了。下雪了。那个。
俺往车干擦了，往拐弯的，先往干拐弯了，我就拐过来。我刚开始去练的时候，我就把它当蹦蹦车练了。当蹦蹦车。蹦蹦车，然后就车感啊，然后慢慢。那你是不是开过蹦蹦车还是咋了？开过。干。朋友就在跑去经常。我就想，哦，今年好像哪里过年都热了，西安肯定也很热了。今年也可以用庙会吧？有。我看人家那个，抖音上人家在那直播那个大腾飞，是那人山人海，人多得很呐，都看了都害怕，都不敢去了。大家丢了啥？那里不是安全吗？掌柜回家了，这不是下雪了，看不出来，特别小。我哥说这家的牛肉卷特别的好，我买上一斤，吃火锅。牛肉卷还有没？可以，来上一斤。哦，好。我哥平时吃火锅买牛肉卷都在这一家，说是回民的现切牛肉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回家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下期见，拜拜。